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。三途水浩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对福无损益，尽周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曾摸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。斋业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无眼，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假骨刚人不顾。从世子口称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烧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纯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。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侃侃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
去疾安居时潇洒，绝疾了不失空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失生天福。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坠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似无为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窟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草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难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摄。诸佛法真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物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。明明佛是曹溪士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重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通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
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消吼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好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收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违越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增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烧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酬，依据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汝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补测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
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正，佛经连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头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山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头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素青珠儿挂甲兵，搭救猿人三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人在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爱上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妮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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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